那是莫旋风。哈丁来追番重地，难道又有新番了？哎，最近新上了古星司缘起，不早说，走去看看。不错呀，里面还有我墨家，我喜欢。在你身上有神秘的力量，穿过人群昂扬。用你想象定格每一道光，在黑暗中释放。我的一切都是肮脏，外人看似仓皇。你的周围出现光芒，转身变换了模样。冥冥中种下了坚强，如果我有力量，任我横冲直撞，连踏世界的荒唐，迈向成王。记住，咱们的目标是头筹。是。秦泽他们还好吧？秦泽，二的竟变成怪了，快点跟上，小心怪物追上他。哦，是，别耍呀。蓝公子，元武他拒不下山，他与巨大侠有杀身之仇，此心可同，就随他吧。好快啊！闪电侠啊！邪狐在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抓紧下山。诺。
恭喜诸位，如愿获得了异能。族妖老贼，你敢耍我？那么多人得了异能，为何我们没有？唉，按说不该如此，如今也只能叹息，你们未被天选。王兄、元兄没被天选，巨某也一样。难道说这天只选下等人不成？大胆邹阳，竟敢违天冒地，妖言惑众！给我拿下！拿下他们！拿下！天行有常，岂罪一人之力，不可胡来。不该呀，不该呀！邹师付出一生的心血，不就是为了兴利有朝一日能批责众人吗？说的对啊！是啊，说的没错，说的对，没错，对，一生的心血，对呀。邹师如此仁义，巨某愿意率我等游侠追随左右。你，兄弟们，巨贼假仁假义，应以兄弟为重，实视你我为下等人。如今又要阳奉阴违，故伎重演，欺瞒邹师，死有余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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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了，兄弟们，想下山的跟我走，走，好。这位英雄既然为众人行侠仗义，何不留下来与我等？我们游侠去过离乡，已经恨透了被人驱使，如今杀巨贼，就是为兄弟报仇。既然我们已经身怀异能绝技，已决心从此不再受制于人了。当然，也包括邹师。若是老夫不许呢？你敢拦我，找死！老夫的异能便是收取尔等的异能。尔等已脱胎换骨，立于凡人之上，皆乃天选之子。可想如此异能，又怎能再受凡人支配？只是上天允我大任，既可赐予你成仙成神之命，亦可夺回，将你打入凡尘。做了异义，便如仙一般，凡尘旧事一概抛弃，脱离苦难身份，壮我一人生威。就是一人的天下。快走吧，快走吧，别想那些没用的。走吧。巨子还在山顶，墨家已失去酋长了，不能再失去巨子。你们好好照顾天机师兄，我上去看看，以防巨子不测。那就是让普天下的苦难百姓
拥有改变自己命运的力量，从此不再屈膝于那些腐朽而暴虐的顽猴将相。师姐，我得了异能，能疗伤。你看，星夜已华长空。异能果然奇妙。你想回墨家？我已经是异人了。他是墨家弟子。星力既然选择了他们，他们便承担天命。若还放不下之前的身份，老夫收回星力便是。是回墨家，还是当异人？墨玄师姐，宗师且慢，我有话要说。恳请宗师准许他们回墨家。那要看他们自己的选择，老夫并不强人所难。你们想回墨家吗？我想当艺人。不要回墨家，我想当艺人。我要当艺人。看来他们是选择当艺人。圣人有缘，和而不同。哦，墨家何时说起儒家的道理？宗师，阿若只是想……阴阳家认可儒家之道，他若想讲道理，老夫绝不会欺负一个小姑娘。尔等无需多言。求同存异，和而不同。成为艺人和当墨家弟子并无冲突。对啊，志同道合，自可求同存异。但儒家尚有言：若然道不同，便不相为谋。可是墨家此经多番相助，算是志同道合。之前确实如此。那宗师，但邱长老临阵失信老夫，不兴关头怪物肆虐，他劝命墨家离去。而这些得了异能的墨家弟子，又有哪个不是当时被舍弃在山上的？如此，也算志同道合。我们为什么会落得如此下场？此乃天选，而非人选。得了天赐，能为异人，使他们为墨家遗弃。阿若姑娘，我们是被遗弃的吗？墨玄姐姐不会遗弃我们。遗弃，墨家弟子拼死护体，力抗怪物。他们遗弃了谁？邱长老以身殉道，战死于此，尸骨未寒。他遗弃了谁？敢问宗师，不兴关头，我在不在？你。民女杜若，偏居墨家8代巨子之位。巨子，兴师雨落，大限将至之时，我就在此处。当时时，脑子里只有一个想法：与各位弟子、墨玄姐姐、天行哥哥、金泽哥哥，还有宗师你们同生共死。不曾有一丝一毫离弃之心。若有狂语，天厌之。我们怎么能被他引走？宗师，若尔放弃下山，跑来挡在我身前，若无他拼死与天罗地网打出怪兽，怕是万世皆休啊！对啊，若不是巨子，我们都死了。
墨家从始至终参与不懈，临难巨子未曾退缩。邹师，讲道理。求同存异，和而不同，老夫认可。你们便与巨子回墨家吧。异能便算是邹某谢过墨家巨子。若儿，天行哥哥，但天行非你墨家之人，2次星力袭髓，必然承担天命。他不能跟你走。天行身兼天职，他没得选。邹师，老夫已让步，不必多言。主公生死未卜，邹师有恩于我。若儿，你既已是墨家巨子，也应担起这份责任。待我寻到主公下落，助了邹师立誓，便去齐关城寻你。tri山之事，甘心入地，到头来只有我什么都没有。生死有命，强求不得。唉，蓝兄，哎呀，还正为2位兄长担心呢。哎，就这么几个人了，都死了。唉，跑得慢了，王兄，节哀呀。你们这是都下来了，真是可惜呀。蓝兄，你天之骄子，若是留在山上，哪怕半炷香的时间，如今也是脱胎换骨，拥有异能了。是啊，甘心入地，绽放光辉。留在山顶上，一大半人都得了异能，可惜我们命不好。我也有异能了。恭喜王兄被授予天命！恭喜主公，喜得天命！哎呀，这袁老弟竟也有喜了。趁邹阳那老头还不知道星力会迟发觉醒，赶紧撤。蓝兄，就此告辞。告辞。可恶，竟然便宜了王毅！主公，甘心入了鼎，山上大多数人都得了异能，其他得了异能的蓝氏子弟也都被迫留在了山上，就只有我们几个。可恶！如果不那么早离去，我应该也有异能了。生死有命，强求不得。哦，小心！哦。阵风雨着分浊，不顾心之伤。寒光铁衣苍苍，冷血暗弓喷张。剑舞旌旗飘扬，乾坤人自翱翔。蓦然回首，月下孤影仓皇。专注歌影红妆，想洒下月光。宁愿尘缘散尽的彷徨，黑暗深渊凝望。女红披上戎装，许诺是假的荣光，是以为所是担当。爱与情何以问，生死何以谈？危机情缘长存，非不再太重。
尽，心不枉舍，身奔赴